不是刚刚在讲的时候，我就想到在那个清醒的睡的后面啊，有一些练习，然后其中有一个练习就是提到把心里过不去的难受当做最大的功课，就是回应您刚刚提到的，面对生活中的很多的失落等等，那就是一个最好的一个进去的门户，虽然很痛苦，在那个当下。对，这一点就是它本身也是一把钥匙啊，帮大家解开。因为这种萎缩情绪感受的萎缩是难免的，不是光女孩子、女士有，男生一样不顺嘛。我们在这人间，它是透过摩擦组合的嘛，对立嘛，二元对立。假如没有对立，我们一个念头都没有，念头是用对立组衍生出来的。假如没有一个，我们头脑里面没有一个落差，没有一个梯度，没有一个高低，有个差异，一点一滴念头都没有，没有一个力量可以产生一个动态，叫做念头。念头本身都是摩擦来的，是世界是摩擦组合的，是我们头脑有种种的摩擦，有某某的这个比较分别才会来的，所以难免这个事情一定会碰钉子，会碰到一些不顺。啊，我才会不断的讲说，把这个当做一个工具，什么意思？欢迎它，最多你挡不住，好，你欢迎痛苦，你突然把痛苦看开穿了，来折磨我，你看怎么折磨我，让你来折磨，我接收你，我帮你接纳，我帮你包容起来。诶，突然发现这个念头或者是感受、感觉、情绪，本来是折磨你哦，真折磨你哦，突然你打开了一个门，你欢迎它，甚至你不理他，他怎么来就怎么来。哎，念头就开始跟自己讲话了，情绪在跟自己讲，哎，这个人好奇怪啊，我想折磨他，折不动，干脆就放过他好了，我去折磨别人好，就这样子，那一个人就顺起来了。为什么顺起来？不是当场命会改哦，你的念头、你的心理的状态改了。那本来这个心情啊，一个萎缩，一个状况，对你是很严重。工作上碰到、家庭碰到是很严重，你就突然看开了，你发现发生了嘛，处理就好了，或是也就这样接收嘛，你去再抵抗也没有用嘛，顺自然嘛，一个人就这个勇气就来了，让他面对本来不敢面对的，本来是可能是逃避躲避。那突然他 OK 了，就一切都 OK 了，这是一个臣服的这个功课。那臣服很顺，刚开始用头脑在做，后来发现是自然的。你放状态，哦，知道，马上就放掉了，接收了，他就放掉了。他是用个正向的方法，他不是拒绝。拒绝，我们头脑是喜欢抓东西，它是抓东西组合的，回忆录是抓东西嘛。想跑跑跑，我到洗手间。假如我去了10次啊，那我养成了一个习惯，我头脑哎，第11次他就已经在提醒我，不到5分钟就要去了，都是习惯习气组合的。头脑是抓东西，所以全部生命心理是利用我们本来就有自然的一个机制，头脑运作的机制来做什么？来像办高压酒一样的，在哄小孩子一样。把我们的念头带到原点，带到本来都是一个主体嘛，我在抓前面一个东西，我在看，前面这个面包也好，或是谁哈，就是我在看他，我在注意他，我在听到他，我在抓，我透个洞，观察知觉，抓到一个客体，他这位哈，或是哪一位。全部我们人生都这样子，有在抓，在抓，抓东西，抓资讯嘛。你突然发现，我可以把这个照明照到这个客体，转了一个弯，转了个弯，回转到自己，回转到自己，只有主体咯，只有我，因为我抓不了东西了，这个我也就站不住了。他就自己消失自己了。一个主体是靠客体才可以有的，假如主体你单独，它作用不起来，它自己会消失自己。你在这个世界也只能做到这样子，你跳不到绝对。你还记得我一直在讲，我们在一个相对的范围、相对的世界，想追求绝对，也就是开悟，悟
道、神、佛，你用各式各样心也好，你跳不过去，因为你的前提已经错了。你是站到这个小身体想跳到一个大体，你这个小身体不存在，你怎么跳过去？所以全部生命是什么？你回转过来去照明你，首先你这个前提，这个假设有这个体，有这个主体，这个假的主体，你去先照明它，它站不住。你最多修行，最多只能到这里。我给你现在修了一个大的机密哦。我在后面一本书叫做《我弄错身份的个案》，再把它打开。修行最多只能到这个源头，你再走下去，你走不下去。这个源头，我在下本书我把它当叫做大我，因为它没有客体，就是没有一个主体客体的关系。刚讲我在看面包，在我前面，它是我的客体，我是主体，中间建立一个关系，观察或是知觉。全部我们的资讯，我们的这个知觉都是这样来的。突然我在看它，我什么都没有在看，我在觉，什么都没有觉察到，只有这个主体，这个主体本身也站不住，早晚会解散的。所以这是一个大的机密，大大的机密，修行的机密，也我们人最多也只能做到这样子。但是我们不是这样做啊，我们怎么做？我们认为好，首先我认为这个主体，这个小我，这个我是真的。那我看到它是看得到客体，但是我要去压抑这个看，我要压抑这个知觉。我要把这个知觉怎么去把它挡住，用修行，用静坐，各式各样的方法，比如说念咒语啊，再到最后我跟他要合一，我要跟他合一就是没有了。这种做法它是好辛苦啊，你到怎么去合一，只是单一的合一点嘛，诶，跑出来你在旁边，在我前面，不是又跑出来另外一个点，诶，旁边又一个点啊，你发现这样永远做不完，因为你的前提已经走歪了，走错了。因为你认为我这个主体是真的，我要取得一个客体，然后再去压抑这个客体，不要让它动，让我跟它合一，让我这个身份两个合并在一起啊，头脑就不会动嘛，有一个合一的这个作用，然后再去从里面想再去跳出来，从虚的状态跳出来，全部前提都已经错了，错到底。所以啊，为什么这个？刚讲说这个情绪，你讲说情绪的失落那么重要，因为它本身是一个提醒，是个恩典，提醒我们可以接受它，因为是虚的，你最多就提醒自己 It's okay, 也不用讲它是虚的哦，眼前的这个难过，这种 feeling, 这种感受是假的，不要多余的 It's okay, 一句话点个头 It's okay, 心里点个头 It's okay,我可以接受 ，It's OK。想折磨嘛 ，It's OK。我看你到哪里，夜头起来了，我们才讲睡眠嘛，深更半夜起来了，睡不着，难过，坐凳子，他 It's OK， 睡不着又怎样？我还是睡不着，还怎么样？有什么不好？还是睡不着 ，OK， 我可以接受。几个小时睡不着 ，It's OK， 我可以接受。It's okay, 那这样子的话，你以后会欢喜睡不着，因为你这样子是清醒的，躺在床上在修行，在把你人生最重要的一个问题，一个去再做一个最重要的一堂功课，你在做，不是很好吗？诶，不知不觉也就睡着了，睡眠就改善了。那这一点我认为啊，前面讲说很多我们女士的朋友失落feeling 感受特别丰富，男生就是左脑嘛，喜欢理性啊，用逻辑。所以我讲说这一，我不断讲，你也听过我讲好多次，这个时代是神圣的女性，那是女性的神圣的时代。怎么是 golden feminine age, golden age women? 因为女士孩子女士有一把钥匙啊，比男生更容易用。我常讲说，就是拿你的 feeling。拿你的感受，本来就已经很丰富嘛，造出的问题也都是这些感受感觉来突然体会。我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练习叫做我在 I am, 我在是个
神的主的身份哦，讲 I am 是个神的身份哦，好，就把自己当作这个神，有这个神的身份，好，不断的重复，我在，我在呼吸，配合呼吸，你就发现只要练习，它这本来是个头脑的境界，头脑的运作，我在重复两个字嘛，用头脑突然转到一个情绪的层面，一个感受的层面，更深的层面，你知道我在，诶，甚至到最后连都不用讲出来这两个字，你不需要打开眼睛看镜子知道你在，你存在，有存有，你知道你在啊，它是一种很微妙维系的一种感受，在让你知道你存在在这空间，存在这种感受，那这样子一感受已经跳过光是脑的一个 pathway， 一个脑的运作，脑的机制，你就不知不觉在体验我在，但这个体验不是透过脑在过滤，没有动到脑，前面费力，不知不觉变成不费力，甚至来一个欢喜又出来了，感受你也不去管它，这个 enjoy 到最后我在变成你发现哦，变成一个回路，大的回路，你在每一个场每一个烦恼或是不管在处理什么事，发现一个 underlying 下面有一个我在的感受，我存在的这种一个点再出来，再露出来头，再告诉你，随时都知道，随时都有，一天24小时都有，甚至你突然有一天发现连睡觉你都知道，都我在，离不开这个在啊，在到底一样的，你已经进入一个状态，就是前面讲的一个主体大我也好，没有再去有一个下面一个个体化，一个他得不到一个个体性也好，他不需要一个客体来支持自己，这不知不觉一个人就没有回头路了，他发现他这一生已经找到了一把钥匙，跟你坐不坐，躺在讲话吃饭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你24小时在修行，而且它是不费力的修行，是你本来就有的部分，你只是让它浮出来，所以这样子你看情绪，我们刚开始从前面从失落谈起，谈到这里你发现把这个失落感情情绪当作最宝贵的一个工具，所以我这里跟好多我们女士的朋友啊读者分享，把握这个机会，不要认为这一生来当这个女孩子是个诅咒，对不对？是个啊、哦，我好倒霉啊，这样子的哈，是刚刚好这一次是来是个大机会，因为我这些话跟很多男士他也懂，他也开始懂，但是他比较吃力，他前面需要多，好像要重复好多练习，但早晚一天也会懂。你看这样子可不可以接受？